早上好，早上好。选这个，凡哥。起气！哦，你是谁啊？你别吓我呀！你这是意味深长的走过来。所以你怎么纠结？你跟我说你怎么？我刚才站在那儿了。我看了一下，我说哟，我说朱老师可以啊，然后呢，又怎么又走到这儿？不想跟你站在同台上 PK 去吧。你们仨都是啊？我不，我们仨都是。你没看谁仨都是？四重唱哥。你这个，来吧。你们没演吧？你们肯定在演。谁选的过来吗？谁选？行吧，那我来吧，哥。这咱俩吗？真的咱俩吗？哒哒哒哒是吗？没有，我在那边，我在那边，我在那边。不是，那是谁啊？没有人选，没人，就你一个人。请确定，不可能，真的。你不会唱《人间失格》吧？你唱《人间失格》？你也唱《人间失格》？对呀、啊，不是，你一个原唱，你干啥？我不能吗？你唱我就不想唱了。我的那个假。啊，你是这个？哎，我们三个。你这个？哎呦我天！各位宾选演员，如果有想要更改自己的剧目选择的，就举手示意。想换的请举手。哇！发出去，发出去，发出去！好的。我第一选择是刚的琴，因为松哥跟我选了同一首歌，角色的适配度上面。可能松哥比我更有当父亲的感觉，而且我是想自己的更多面，想让自己去挖掘。女演员刚刚有位举手，请举手。好，确定啊。好。我请确定。我刚也是只有两个选。请确定啊。对，这个。好，现在根据你们选定的情况。其实我之前对自己的期待还蛮高的，就是还想再完成一首唱跳的歌曲，但是呢，因为现在身体的原因，可能我对选曲上会做一些改变，可能会先选一些舒缓的歌曲，先度过我身体这一段不舒服的时间。